老年人要多吃的。10道健康家常菜，最后一道价值100万。第一道，春天要多吃点蔬菜，莴笋拿回家别总是炒着吃了。今天教你一个好吃做法。首先，莴笋去皮后先切丝，再切成片。空碗中打入2个母鸡蛋，用筷子打散。我已经分享了几百道家常菜，一直还没有得到你的小红心。今天这条视频你就帮我点一个呗，谢谢啊。锅中水开，加1勺盐，少许油。用这个方法，不管烫什么蔬菜，颜色都翠绿不发黑。烫熟后捞出摆入盘中，碗中放蒜蓉、干辣椒，用热油呛香，加1勺生抽，少许白糖，在一起调成一个好吃的料汁，浇在烫好的莴笋上即可。这样做的炝拌莴笋，清脆爽口，好吃还不油腻。第二道，谁能想到把菠菜烫一烫，出锅的瞬间就是大人还在吃的一道美食。今天这个做法既好看又好吃，也无需你有任何的厨艺。菠菜切成段，水中放入盐和少许的食用油，下入菠菜焯烫。有的人喜欢默默的看视频，但他会给个红心鼓励和支持。这样的人1没病，2没灾，3来财，4有喜。接了吧，接了倍顺，谁接谁灵。捞出放到凉水中过凉，再用左手挤干水分，碗中加生抽、蚝油提鲜，盐和鸡精，少量白糖，1勺淀粉，半碗清水，给它搅拌均匀备用。另起锅放入蒜末炒香，把调好的料汁倒入锅中，熬至起泡至粘稠，淋在菠菜上就可以吃了。这样做的菠菜鲜香下饭又好吃，喜欢你也收藏做起来吧。第3道，这是一位酒店大厨告诉我的蘑菇做法，就这么上锅蒸一蒸，出锅就是一道桌桌必点的招牌菜。首先把蘑菇撕成嘴巴大小的块，再倒入适量的山泉水，放1勺食盐，这样可以更好的清洗掉蘑菇上的脏东西。控干水分，上锅蒸个8分钟。我每天都会分享简单的家常菜，喜欢您就留个关注吧，以后想吃不会做还能找到我。蒸好后放入蒜末，少许小葱花，一点点小米辣，1勺白芝麻，1勺辣椒面，然后淋入热油激发出香味，调味加生抽，1勺陈醋，适量的蚝油，盐和鸡精，1勺白糖，几十粒花生米，1把小香菜，然后用你发大财的小手抓拌均匀就可以开吃了。这样做出来的凉拌蘑菇鲜香滑嫩入味，真是下酒下饭必备的小菜，你也赶快去试试吧。第4道，黄瓜炒肉是一道非常好吃的家常菜，在家像我这样做一次试试，炒出来的黄瓜又脆又下饭。首先把黄瓜切成薄厚均匀的片，撒上1大勺食盐，抓拌均匀，腌制2分钟，杀出黄瓜里的水分，再倒入我家的清水，清洗掉多余的盐分，用力挤干水分就可以开炒了。锅中油热放五花肉，我已经分享几百道家常菜了，还没有得到你的小红心和关注，真的太惨了。今天您就点一个吧，非常感谢。煸炒出多余的油脂，放蒜末、小米椒炒出香味，放入黄瓜，调味加生抽、蚝油、鸡精，千万不要再放盐了。最后开大火翻炒均匀入味即可。家常菜就是越简单越好，喜欢你也收藏做起来吧。第5道，你要是不知道吃什么的时候，就像我这样做个青椒炒蛋，做法简单还超级下饭。首先青椒用刀拍一下，然后切成丝，油热倒入3个母鸡蛋液，将它快速的滑散炒熟，盛出备用。锅留底油蒜末爆香，倒入青椒，加1小勺盐炒至断生。我每天都在用心的教做菜，您就给个关注吧，方便以后想吃不会做找得到我。然后倒入鸡蛋，加生抽、蚝油，大火翻炒均匀就可以出锅，是不是很简单？你也做起来吧。第6道，真没想到上海清河豆腐像我这样简单一炒，又香又下饭，做法还简单。锅中油热，撒1把盐，下入豆腐块，这样煎豆腐不仅不粘锅，而且更加入味。煎至2面金黄备用。另起锅下入蒜末、小米辣，煸炒出香味，下入处理好的上海青，炒至菜叶变软，倒入豆腐，调味加盐、鸡精、生抽提味，加1碗我家的清水，大火收汁，翻拌均匀就可以了，鲜香入味，比肉还好吃。学会了你也回家试试吧。第7道，像我这样炒的酱豆干，酱香浓郁，妥妥的下饭菜，保证全家人抢着吃。首先豆干切成粗一点的长条，水开，下豆干，加少许老抽，煮1分钟捞出，油热，下葱蒜、小米辣爆香。忙忙碌碌一整天，连做菜带剪辑就做出来这么一个菜，真的是太难了。今天这个视频你就给我点个小红心吧，非常感谢。倒入豆干，加盐、鸡精、生抽、蚝油，大火翻炒均匀入味，再下入1把青椒丝，继续翻炒几下就可以出锅了。这样做的酱豆干特别下酒又下饭，学会你也试试吧。第8道，为什么每次焯好水的木耳还是会噼里啪啦蹦呢？那是呀，你细节还是没有做好。今天就清清楚楚给你们讲明白，你可要认真看哟。首先一定要水开，下入木耳，用泥手搅动一下，
焯水2分钟捞出，另起锅下点五花肉，炒至表面金黄。厨哥每天都在很努力的分享美食，希望一如既往得到您的认可，非常感谢。下蒜末、小辣椒、料酒、老抽，继续炒香，再下入木耳、鸡精盐、生抽、蚝油、青红椒，大火翻炒断生即可出锅。做法简单又好吃，下酒又下饭。第9道，以后生菜买回来，你就像我这样做个白灼生菜，不仅做法简单，比大鱼大肉还好吃，而且全家都爱吃。首先在生菜里加入少许白醋，用清水浸泡5分钟，因为白醋可以除去生菜表面的农药残留和泥沙。你看看是不是洗出来好多脏东西？碗中放蒜末、红椒丝，淋热油呛出香味，再加1勺生抽，少许香醋、白糖提鲜，搅拌均匀，调成白灼汁。水开加1勺盐和食用油，放入生菜。这个过程不能太长，大概10几秒左右。把生菜烫熟捞出，整齐地摆入盘中，再把调好的料汁均匀地淋在生菜上即可。最后问你，你学会了吗？第10道，很多人到现在都搞不清楚韭菜炒鸡蛋，是韭菜放鸡蛋里炒，还是鸡蛋放韭菜里炒？怎么炒才能不出汤？今天就把我做菜30年的经验分享给大家。锅不放油，倒入韭菜，把韭菜的水汽炒出来，这样吃起来才会更香。然后把韭菜倒入鸡蛋里，加盐、胡椒粉充分搅匀。我都分享800多道家常菜，一直都没得到你的小红心。明年家里还有3个女儿上大学，压力真的是太大，麻烦你给点个小红心鼓励一下吧，非常感谢。油热倒入鸡蛋液，用铲子轻轻推动，炒至3面微黄，这样吃着更香。喜欢你也收藏做起来吧。